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虾，今天又出来玩了啊！人太多了，实在没有位置啊，好不容易找这么一个小缝隙，就在这个小缝隙里钓吧，就钓这儿。来，拿出我3.6米的小短竿，钓草头。今天的线组用的依然是1.0配0.6的直线，然后4号的袖钩。来，今天来红虫，然后带一点饵料，红虫钓鱼，饵料做窝。切烤。直接在下降的时候一个接口，可以啊。哦，这下面下把猫到的，下护士。来了，还可以，漂亮吗？金黄金黄。来了，今天这鱼头跟街上买的一样，都差不多。你看，基本上都在1两到1两5，漂亮。来了，小麻将，这个就有点小了。